我是侯霸天，从字面上解释，我就是个霸气又顶天立地的男人。侯霸天，主管，你找我有何贵干？你来公司都已经八天了，一个开会用的企划，你画的什么鬼画符？而且是用圆珠笔画的。我觉得这样很活泼，很可爱啊，而且另类的简报方式才可以吸引客户的注意力嘛。很可爱，很活泼。我请你来当幼儿台接戏哥哥吗？我是啊，是。你别开说啊，滚！等等，你为什么每次跟我说话都要站在板凳上？然而，这个名字不但制造了我八天的魔咒，更让我成为了。姐，这里是创康百货，你订购的限量款包包已经到货咯，有空记得过来拿哦。嗯，哈？地方法院？什么啊？由于你父亲孟大姚生前积欠银行过多债务，你又没有及时办理抛弃继承，所以必须查封他名下房产。从今天起，房子就被法院接收了。啊，那个房子明明就是我花钱买的，只不过写的是老爸的名字。姐，这三个字不是叫假的，打倒我没那么容易。现在就去找房子住给你看。啊，全幢六坪，租金16000，押金2个月。哇，我要付48000才可以住进去，太贵了吧！现在房子怎么都那么贵啊？像我们年轻人去睡公园还是睡路边？看来只能把你卖掉换租金了。啊！姐
谢你陪我那么久，我也很舍不得啊，我也不想把你卖掉啊，怎么办啊？嗯，说到我八天的魔咒，除了上班八天被开除，还有令人心碎的一点是，头八天我们交往八天了吧？拜托，八天的魔咒不要出现，八天的魔咒不要出现了。这八天你不是看到蟑螂就吓得跳到我身上？哎，有蟑螂！有蟑螂！还有，你遇到流氓，竟然还要我帮你摆平。最近有一个新开的很好吃。哎，你撞到人了啦！阿诺，我是想问大哥哦，你的肌肉又怎么练的？好壮！撞到也不会说对不起哦。最气的是，我那个来肚子痛，你竟然在旁边给我打电动，一直让我看到你的卡照片啊！好痛哦，好痛哦。肚子好痛哦，哎，我肚子好痛，可以去帮我买药吗？我那个来，好，我帮你买，我帮你买，好，我帮你买。好痛哦，好，你不是要去买？快，你根本不配当我的男朋友啊 ！You are fire！ 哎 ，Party， 再给我一次机会了。不要，你放手。这巴掌就当做我讨回这八天以来的委屈，我们吹了。连恋爱也是，八天就被甩掉了。其实我不是个弱者，只是体内的霸气魂总是要出现弱者才会出现吧，可能 DNA 出了一些问题。唉，喂吗？你不要担心啦，关于八天的魔咒我已经释怀了，现阶段既然无法改变，那我们只好欣然接受咯。你想太多了，妈担心你干嘛？刚刚我换了10000000兆你户头。 Happy birthday， 买上。喂喂，妈妈。唉，简简单单就拥有了10000000，干枯狼的生活啦，就是这么朴实无华且枯燥乏味。哎呦，吉屋出售法拍屋只要10000000，只要当包租公就不怕被开除了。两个好消息，今晚来庆祝一下吧。喂，小天，今天是我生日，晚上10点 KTV 集合。今天啊，不行啊，我在忙，先这样啊，拜啊。好大一泡。喵喵，今天晚上10点，我生日 KTV 集合。今天不行啦，人家那个懒，三妹。喂，阿妈，今天我生日啦，你晚上要不要来参加 party？ 唔通啦，我靠，事情足多呢，足危险诶，唔通，拜了，好，那就睡啦，看那林青霞嘞。哎，喂阿公，喂，啊，今天是我生日啦，晚上要不要参加 party 啊？没空啦，我晚上去找妹妹啦，好，拜。不会吧！
新工作跟住的地方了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Yeah! 谢谢你 iPhone 君，谢谢你，祝我生日快乐。那个人是脑子进水还是边缘人啊？自言自语这么久。我跟你说啦，他一定就是边缘人，你看连生日都没有人要陪他过，可怜哦，可怜。这年头啊，比他可怜的人大有人在。我知道你在说谁。老板，我求求你雇佣我吧，没有薪水没关系，找我吃住就好了，拜托拜托。我们没有劳健保哦。没关系，都可以，我吃苦耐劳。哎，小姐。那拉多久？拉好几千人啊！管他带人喝。啊，奶汤来喽！谢谢，慢用。生日快乐！为什么好像所有人都失忆了？我是谁？你一定知道我是谁吧？我怎么知道啊？我们是小吃摊呢，客人要吃什么就煮什么给他们吃啊。卤味、啤酒，难道是汤？哎，我可警告你哦，该不会怀疑我在汤里面下毒吧？没有啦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刚刚正常的人只有我老板还有你，我们三个都没有喝汤啊。真的耶。简单，我们两个回去喝汤看有没有失忆就知道有没有问题啦，走。你们脑子是进水是不是？你们刚好不容易逃出来，你现在回去。哦，对耶。那不然你现在怎么办？哎呦，我现在彻底失业，无家可归了啊！算了，说了你也不懂。我现在只剩一个地方可以睡觉了。现在只有这个地方可以睡觉了。哎，你家在这里哦。我现在只想睡觉，你可以走了，再见。不好啦，虽然这边很危险呢。好吧，我只好领养代替购买了。反正我家里刚好缺一个女佣，我供应伙食跟住宿，你跟我回家吧。哎。跟我家同一个方向，就是这里。
这不是我家吗？好啊，原来就是你这个家伙害我无家可归的。走吧。我不要啊！我们以后都要住在一起吗？你就直接接受我的礼物吗？你家那个床伴，就有人一直想要上我床伴啊！哎，你现在到底在干嘛？我已经算出来了，你这是八天魔咒的凄惨遭遇。